是什么东西？你猜什么礼物？你喜欢哪一种？你喜欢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？你猜看看啊。钱吗？爸爸，嗨。这是什么礼物？这是什么礼物？你问阿姨啊，妈妈也不知道啊。那你要请阿姨请帮忙吗？还是妈妈请帮忙？嗯。那你用说的。阿妈。阿妈的。什么礼物？对了，哎，阿妈猜呢。这是什么礼物？阿妈拆开来才知道啊，阿妈也不知道。就请阿嬷帮忙好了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你要说请帮忙啊。请帮忙。谢谢你，阿嬷来。要吃的吗？哦，你也吃的。是吗？那不是吃的哎。是的。嘴巴，嘴巴。吃的。吃的啦。阿嬷猜，阿嬷猜是的。这是什么礼物？原来是吃的。哈哈哈。那小饼干啊。小饼干。好像有点巧克力的味道。巧克力。那阿妈用剪刀刮，好像很能擦耶。哎，有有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那你没有说谢谢。那你先拿一个给阿妈。嗯，巧克力味道。嗯，好香。就哦。你拿一个给阿妈好不好？嗯，这个小动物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呢？嗯，什么动物？这个形状什么形状的？它的表情。嗯，阿妈怎么弄不出来？拿一个给阿妈。应该有。一个给阿妈。有图案的呢，一脸的呢。那是什么东西呢？是无尾熊啊。哦，谢谢。哦，嗯，那个给阿姨，这个给啊。嗯，里面一点。你说阿姨请吃，阿姨请吃，阿姨拿一个妈妈请吃啊，来这里，阿哥，你说妈妈，谢谢，嗯，没有，再一个给阿妈，谢谢博轩，嗯，不用了，嗯，好的。好了，好了，那先留哥哥先。嗯。那先收起来好不好？下次再吃。嗯。好吗？你收起来。现在给妈妈一个。嗯，阿姐啊，原来姐包了呢。啊。对呀。嗯。好。两个大阿妈。嗯。妈妈吃到嘴巴里面了，吃完阿妈好了，阿妈不吃了。今晚我们来喝水。啊，其他收起来，明天吃。嗯。喝水，喝水，不然会太甜了。好不好吃呢？你说好不好吃？嗯、你要说好不好吃？吃完才可以拿，那些留着明天再吃。嗯、一天吃太多，哎哎呦，倒出来了，会跳嘞。这是小熊吗？不能吃太多。跳跳跳，有声音的嘞。好，那些。请妈妈收起来，明天我们再来吃，因为